在长沙啊，连这种面的浇头都是现炒现做的。光是码子的类型就10几种。来吧，拌云辣椒炒肉。来长沙那么多次，头一次吃这个盖码面。朋友们啊，在长沙肯定是要吃这粉面的啊，尤其是这盖码面，现炒现浇。刚在酒店睡到中午天啊，现在必须狠狠的把我这肚子给满足一下。来吧，又是一个社区店，据说这家店10多年了，尝一下怎么样？营业不？营业。哦，来。哎，这个面是啥面？我从麻辣干丝。啊，来个这个，这多少钱？点击屏幕按16。然后我想单独加一个那个辣椒炒肉。加个辣椒的嘛，是吧？对，哇，这种料台就很爽啊，随便加，多来点辣，酸豆鸡腰、香菜，这一碗面 OK。我还单独加了一份这辣椒炒肉的码子，先把煎蛋放一边，挑一挑，就是这样均匀的裹满料。哎呀，我真讲实话啊，来长沙那么多次，头一次吃这个盖码面。我发现他们家还入驻了这个美团拼好饭呢，我现在有点好奇，这拼好饭和正常堂食是一样吗？做完这些一会点一份对比一下，贵人组。而且我刚刚放了巨多他们这儿的辣椒啊，让一个湖南人看了也得直呼一句内行吧，不辣不欢。这个干丝就是豆干儿。哎哥，你们这干丝就是豆干儿是吗？有肉丝、香干丝跟辣椒丝。哦，这来油香的。这个时候是不是该把咱们的辣椒炒肉盖上去？来吧，拌云辣椒炒肉。哇，这湖南海底吃的辣椒炒肉好吃啊！来口煎蛋。真的啊，虽然那个炒干丝很有特色，但是这个辣椒炒肉我觉得更好吃。哇，你们就看下面这些臊子吧，哦不对，在长沙应该叫码子啊。先给你们展示一下吧，这是我在拼好饭店的。不是啊，这比店里都便宜，真的太划算了。而且刚才我看了拼好饭的宝档小店和大牌商家都很多，也很便宜，个位数起就能吃外卖，还能免起送、免配送费，价格非常优惠，抓紧评论看看吧。这一份是腊肉了啊，烟熏口味特别重。他们家是明属吗？就是老板做的时候我还看了一眼，非常干净。也只有这样的商家做外卖，咱们才能放心，不是？我点外卖的时候看到这家在美团拼好饭上还是亮出商家呢，他们会在后台每周上传后厨图片，形成食安日记，还能接入民宿酿造的直播。点餐的时候随时都能检查，再也不用担心卫生问题了啊！而且现在拼好饭的亮出商家还上线了快筛功能，商家信息整合页能让大家一次性了解所有商家信息，超级方便。不浪费啊，不浪费！这边还剩了挺多的臊子，全加这里边。10多块给那么多腊肉啊，我觉得这量还可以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剩下这一溜溜我就慢慢吃了。打算还在长沙待几天啊！你们如果说有什么更好吃的啊，欢迎大家给我推一下。